在这个影片里面，我会开箱这个新买的键盘，还有讲一下机械键盘到底有没有比较好。OK， 今天其实算是一个花钱分享会的影片。这次买的是键盘，打开盒子里面会看到键盘本体、USB 线，还有一个 USB 的接收器。这个键盘是 Royal Clutch 的 RK61， 我买的是 Brown Switch， 可以热插拔 RGB 版本，在 Shopee 的价钱是175块左右。听到价钱，应该就会有人想说，哇，花这么多钱买那些键盘，不就也是拿来打字罢了？OK， 这个想法其实很正常，因为在 Shopee 20几块钱的键盘已经多到你看不完了，它们也都可以用来打字。这样问题就来了，机械键盘到底好在哪里？我在这里会分享一些机械键盘好过 Membrane Keyboard 的地方，也就是这种比较常见的传统键盘。OK， 我要先讲虽然它们的价钱不太接近。通常 Mechanical Keyboard 都会比较贵一点，最便宜的也要60多块。不过我要做比较，不是他们因为节省成本而牺牲掉的quality，我会比较注重在这两种键盘不一样的特性上面。首先最明显的好处就是在 Mechanical Keyboard 上面才有的机械轴。在 Membrane Keyboard 上面，每一个按键都是靠 rubber 的弹性来给按键回到原位。Mechanical Keyboard 用的机械轴靠的是弹簧，机械轴也有好几种不一样的设计给你做选择。每一个都可以给你不一样的打字体验。比较常看到的会有 Red、Blue， 还有我这家的 Brown Switch， 它是大部分人最容易适应的 Switch 啦，没有 Blue Switch 的声音。按下去的时候会有一个小小的阻力来给你 feedback， 按下去需要的力度也比较小。还有，如果你是对打字比较有要求的人，你也只可以在 Mechanical Keyboard 上面对你打字的感觉做选择。就像我刚刚讲到的那几个 Switch， 它们每一个都会给你完全不一样的打字的感觉。选择到最适合你的，可以帮助到你打字的速度。我的这个打字起来感觉就比较接近传统的 Keyboard。Blue Switch 的话就会有点像点击滑鼠那样有声音。红轴的话就没有声音跟阻力，一路按到底。然后这些机械轴应该都可以让你打字的时候比较省力，跟 Membrane Keyboard 比较起来的话，虽然差别很小啦，不过长时间打字的话，你真的可以感受到那个差别。主流品牌的轴体寿命可以到被按5000万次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一天按那个键1000次，137年后它才会坏。不过你把水倒在上面弄坏的几率比较高啦。然后就是 Apple 粉最关心的环保。你的 Mechanical Keyboard 如果哪一个键很荣幸的被你按坏掉，你可以花2块钱左右就把它换掉，只要你的键盘是支持热插拔的。它让你可以修理，不用因为一个小东西坏掉就换掉整架，减少电子垃圾，这样是不是比不给充电器来的更环保？最后一个好处，也是只有在 Mechanical Keyboard 上面可以找到的，就是你可以有不一样的键盘尺寸做选择。比较常见的包括了 Full Size 有104个按键， 10 Keyless 的87个按键，还有我这个超级迷你的68线，它差不多就是2个手机的大小罢了。其实这些不一样的键盘尺寸在 Membrane Keyboard 上面也是可以做到，不过因为对键盘比较有要求的人都在用这 Mechanical Keyboard， 所以比较没有这种需求的 Membrane Keyboard 就没有提供这些选择了。我刚刚讲的这些都是全部 Mechanical Keyboard 会好过普通 Keyboard 的地方啦。我现在就来介绍一点我这个 RK61 它的特点。首先是它的外观，白色是真的很美，看起来很整洁，就是一个白富美的感觉。拿起来的话感觉算是有分量的啦，也很结实。然后它的 size 是真的很小很小，如果你是会带键盘到处跑这种奇怪的人，就会很方便。你从旁边可以看到这个键盘它的设计是有一点点斜度的，就是要给你打字的时候比较顺手啦，比较符合一点人体工学。RGB 的话，它有17种灯光效果，你也可以下载他们官方的软件来调这个键盘 RGB 的颜色。其中一个这个 RK61 的特点就是在 connection 的方面，你除了可以有线的连接，或者这种无线的用这种 receiver， 像很多滑鼠那样，你还可以用蓝牙来连接到最多3架 device， 也就是说你要连手机还是连 iPad 就不需要用 OTG 来接那一个 USB receiver， 也可以在已经连接过的 device 里面这样子直接切换。而且它有线连接的 USB 口是 Type C 的，不是那种很容易坏的 Micro USB。你如果想多了解 Brown Switch 的话，我不是很专业啦，你可以去找那种比较专业的键盘channel来看，我最多就是可以给你听它打字的声音是怎样子罢了。OK， 这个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你喜欢这种科技开箱的话，
记得 Like、Share 还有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也可以 comment 一下你还会想要看到什么其他的科技产品。我们下一个影片见。